因为我会见客户嘛，然后就各行各业的。对对对。结果我发现今年并没有哪个行业，甚至说我的哪个客户说今年我觉得比去年好，然后我对未来非常有信心。客户还是买单你的东西，给你去年同样等级的预算，我觉得就已经挺好的了。这很明显的改变，因为你各方面都要考虑到你的收入降低了，那你肯定要消费降级了，不可能说以前吃50块钱一顿饭，那今年肯定要变成20、30了，因为没办法，工资收入的话是摆在这边的。先生您好，想问一下，2025年只剩下2个月了嘛？今年您整体的收入有没有变化？是涨了还是收紧了？我觉得跟去年没什么区别，整体就是老板也不涨钱，然后客户也不加钱，就大家就这样凑合着过吧。就是还挺稳定的是吧？对。那还挺不错的。那今年的话，你的消费观有没有变化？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我觉得就是无论是商品价格还是消费的这个情况，因为收入也没变嘛，所以也没怎么变。但是就是感觉大家都有失业的朋友喊穷吧，但是不失业的朋友好像也没什么变化。你本人你感觉自己有没有消费降级的一个情况？就不知不觉中感觉。我觉得大家现在对名牌没什么追求。就会不会有点更佛系的那种感觉？我觉得有，就是有的牌子可能就是火了一阵之后，大家觉得好像也无所谓。4位数以上的消费，大家可能稍微少一点了。就3位数的消费，大家好像还是很放得开；4位数以上的消费，大家就少很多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是不是存款变多了？我也不清楚，不是很关心。那是因为现在银行的那个年化存款利率很低嘛，只有1%点几嘛，就你还会去考虑存钱吗？我比较懒，但是我知道我身边很多朋友都在炒股。我比较懒，所以就以前就是工资多出来就扔银行里不动了。就是你也不想去烦这个事情，对，反正就保本就行了那种感觉。对，因为整体大环境大家都说是有通缩的倾向嘛，所以我觉得就存钱也可以。你做投资嘛还要看着，然后也有风险，这个要花精力主要是。那你觉得，因为2025年嘛，马上只剩下2个月，快要结束了嘛，你在这1年当中有没有特别满意的事情跟我们分享一下？我觉得就是我做广告的嘛，就是感觉客户还是买单你的东西，给你去年同样等级的预算，我觉得就已经挺好的了。这预算没有变化是吧？没有变化，然后你管理的人，你带的团队，你做的项目，大家都高高兴兴撑过这1年，没有被裁，公司没有出现什么现金流的问题，我觉得就挺好的。是的，跟同行比的话。那你觉得对2026年有啥期待不？我觉得其实因为我们这个行业能感觉到一些吧，我觉得2026年有可能会更好一些。美女你好。你好。想问一下，因为2025年快要结束了嘛，是的。今年的话，你的收入有没有变化？有，应该较去年是下降的。下降的多吗？大概有？还好不算特别多，因为我是从事寿险的行业的，所以其实不是那种固定发工资的这种。对。像你们这个行业，您感觉压力大吗？现在？我觉得这种压力是相对的，就是有些人的压力是基于就是公司这边的，甚至说怕裁员或者什么。但是像我的话，就是没有裁员一说，只有自己干不下去的情况。就是多劳多得。对，所以主动权是在自己手里的。但是你说的压力呢，可能对于其他人来说，就是他可以有固定的收入。对吧？就是我这1个月然后做完了，公司到点的一定会给我发，然后五险一金都会给我交。但是像我们这样的自由职业者呢，就是他的收入是没有底薪的，但同时他也没有上限，所以我觉得上限很高，但他又没有上限。但确实很厉害的人就是做的真的非常非常好，甚至团队做得很大。那因为我才入行才5年的时间，团队也没有做得特别的大，所以再加上可能跟我自己的性格风象星座也有关系，就是也希望自由一点自在一点，所以并没有那么的去追求一个结果，或者去特别的努力和拼搏这样。但确实今年较去年是下降的。那今年的话，因为
就是说收入稍微有点下降嘛？对，消费有变化吗？有，就是我以前特别爱喝奶茶，然后今年就是会适当的降低我喝奶茶的频次，并且前两天还在跟我的朋友开玩笑讲，我说经济上行期买盲盒的时候，就是我很喜欢一个 IP 小野嘛，都是整端的，但是现在就是买一个，就当买过了。对，观察就是你周围的朋友啊，他们有没有一个消费降级的情况？有，就是因为我会见客户嘛，然后就各行各业的。对。结果我发现今年并没有哪个行业，甚至说我的哪个客户说今年我觉得比去年好，然后我对未来非常有信心。啊，有吗？基本上没有，因为我其实不是在上海，我是在杭州那边工作。那也很近呀。然后杭州的话，像一些大厂啊，包括一些就是其他的公司，其实都会面临着一个害怕被裁员的一个压力，或者降薪的一个压力。因为确实现在就是整个状态经济不好，其实涉及到很多行业，它都没有办法带动，甚至有一些都是连带性的。所以对于他们来说，其实也很担心，甚至可能还有一些朋友，因为受到了优化，或者说被裁了之后，还在家里待业，那么他可能要开始审视我下一份工作。那对2025年，你觉得到现在为止有没有一些让你比较满意的事情？也有吧，就是我的官司有了很大的一个进展。这是一个个人的。对，可能跟抚养权相关，跟今年刚把儿子给接回来，这样子，也算是突破性蛮大的，就打了挺多年。那祝贺你。谢谢。大哥您好。你好。想问一下，2025年还剩下2个月嘛？您今年整体的收入啊有没有变化？是涨了还是说收紧了？基本上这个持平吧。没有大的变化。没有什么变化。那还是挺好的，挺稳定的，是吧？对。那你今年在花销方面，有没有变化？比方说你更敢花了，还是说趋向于比较保守？我觉得跟以前一样，也没有什么大的消费，也没有紧缩。就是你一向都是挺稳定的这样的一个人。挺稳定的。对。那您现在，因为现在的银行利率不是挺低的嘛，存款利率大概也就年化1%点几嘛，您还会继续存吗？存钱啊？对，我也没有别的这个方面的投资，基本上是存在银行。也考虑呢，就是我这个比如说买点基金啊之类的，对。就是您的投资还是比较趋向于保守。对，保守。即使现在的银行利率很低，但是可能也没有更好的一个方式，是吗？你怎么看？我可能是这个想办法买点什么基金吧。至于股票什么的，我也不懂，也不敢去做。感觉风险太大。对。就是2025年，您自己回想一下，因为已经剩下2个月了嘛，您觉得这一年让您最满意的事情是什么？有吗？最满意的事情，我满意的事情很多呀。对。比如说这个家庭生活对，我天天一帆风顺的，对吧？一帆风顺。这个每天跟家人在一起，对。儿子上大学呢，这个也经常这个视频通话。就家庭生活非常的温馨，是吧？是。那挺好，那真的挺幸福的。那您对接下来的2026年会有一些什么期待吗？2026年，我也想做自媒体。真的？那有开始尝试吗？没有。我这个从来没有直播过。对。先生你好。你好。想问一下，因为2025年还有2个月快结束了嘛，今年的话，您的收入是有涨还是说收紧？收紧了。相比较去年的话，您感觉有收紧多少？收紧大概20%到30%。那还是挺多的。对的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您花钱的方式有没有改变？有改变。这很明显的改变，因为你
各方面都要考虑到你的收入降低了，那你肯定要消费降级了，不可能说以前吃50块钱一顿饭，那今年肯定要变成20、30了，因为没办法，工资收入的话是摆在这边的，对。就消费，您观察您周围的朋友这种消费降级的情况多吗？很多，挺多的。对，很多的。主要是收入变低了。对的。那今年的话，你有没有存到钱？今年有没有存到钱？是挺难存的。挺难存钱的。挺难存的，因为你一个是收入降低了，对吧？虽然是消费降级了，但是你各方面的刚需就是你该花的钱你还是没变的，对吧？就是该吃的饭啊，对，该买的东西、啊，对，都不能够减少。对，你还是要去花钱的。那像去年的话，你自己有没有存到钱？去年有的。那您现在存到钱了，您是会放在银行里面去存钱呢，还是有什么一些理财方式吗？还是理财方式很普遍的呀，支付宝或者微信那种，存钱的那种收益嘛，就每天的收益。保本的那种收益。对。就是因为现在这种存款利率其实也挺低的嘛，年化可能也就1点几。您会继续存吗？就是假设有钱的话。不大可能，因为我得保证我的资金流通的，因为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要去拿钱用。你放在银行里面，这个手续那个手续，大家都知道的，很麻烦的，对不对？我宁愿少一点利息，那我肯定是想我资金更能流通一些。对的。像2025年快要结束了嘛，回想整个2025年，你有没有比较满意的事情？比较满意的事情。对。也没有特别让我比较满意的吧，因为没有什么太大说让我满意的东西。那对2026年有没有什么期待？对2026年有什么期待？期待谈不上，只能说希望越来越好吧，希望自己更加努力一点吧。多挣点钱。对，多挣点钱，是的。最实际了。是的。